首叫做《帶一回虎包旅行》。我中午的時候煮來吃了，切開來炒熟了，味道很好，帶點苦，帶點甜。帶著你從另一個地方帶回來的好意，在你帶著他回來的途中，在你身邊，他便是逐漸變得温柔了。你是怎樣帶著他的？是托運的行李，還是自攜的行李？他在飛機上有沒有東張西望？有沒有因為肚子餓而哭了？因為遠離海拔而混染？我說我這邊滂沱大雨，你說你那邊陽光普照，你正要出發來我的城市，所以你相信可以帶著他跨越兩地不同的氣候和人情。我看到他也就相信了。你讓我看見他跟別人不一樣的顏色，是從那樣的氣象、土壤和品種。窮人家的孩子組成了肌肉的身體，令人舒懷的好角色，一種溫和的白，並沒有閃亮，卻好似有種內在的光芒。當我帶著這枚白色的苦瓜乘坐飛機來到異地，踏上異鄉的泥土，我才想到，問可曾有人在海關盤問你，為什麼不是像大家那樣是綠色的？仔細檢視他曖昧的護照，等著翻出麻煩。無辜的初來者，背著沉重的過去靜候著，還是那令人舒懷的好個性，生氣舒適，平和地諒解因為工作辛勞而顯得憂鬱。冷冷無神且苦著臉孔的移民局官員，我帶著他越走越遠，像我的說話越不像編制，越是想包容更多。只要我不願漏掉細節，關於一枚苦瓜如何在夜晚輾轉反側，思念他離開的同類，他的呼吸喘急，可是懷念瓜棚下那熟悉的位置，可能挖掘瑣碎的感情。你總是原諒我言語的漏盡。當我問你什麼時候回來，你只是回應你什麼時候走，一個離去，一個歸來。你接受了我言語的時態，滑漏而不可界定。我是苦瓜，我是過苦瓜上，我是過苦瓜上飛，坐上飛機。為什麼他又長途跋涉來到我的巢上？是他想跟我說別離之苦、失意之苦。他的身體長出了腫瘤，他的臉孔在孤獨中長出皺紋了。老是睡得不好，老在凌晨時分醒來，睜著眼睛等到天亮。像我水紋一樣的沉淪裡，他說的是疾病之苦。是沒法把破碎的歷史拼成完整，是被陌生人誤解你，被錯置在一個敵意的世界之苦。但他的外表還是晶瑩如玉，情切得教人咀嚼可以開懷。我在說每個人該好好說的，明白的話裡說我自己想說的，混亂的話我獨自擺放杯盤，隔著汪洋，但願跟你一起咀嚼清涼的瓜肉。總有那麼多不如意的事情，人間總有他的缺陷，苦瓜明白的。